孤独的一个小孩，韩国的时候去想家呀，然后自己一个人身边没有什么朋友，但就是因为我慢慢就习惯这种一个人独处的生活，所以才走到今天嘛。这个小飞其实是一个会让人心疼的一个角色，因为他不是一个北京的孩子，他是个外地的孩子，这也是为什么我被这个角色所吸引，去演他的话我会觉得很有感触吧，很想去把他演好。我有一个名字叫鸡汤凡，因为我小时候很喜欢看一些这种心灵鸡汤啊，这种自我辅导的书，然后喜欢这些大道理，我就跟我朋友去分享，然后希望给他们一些帮助吧。挺紧张的，冯导其实就是像我的老师一样，我在片场见到冯导，然后就发现其实真的特别的就是平易近人，会来跟我教我应该怎么样去拍，怎么样去做，没有说像一个一个字去跟我说啊，其实就是那种特别小的一些鼓励吧，其实对我帮助很大。最好的偶像，首先我不管是做音乐也好还是演戏也好，我都想要做自己特别喜欢的东西，然后对于音乐这一块，比如说就是我全部都会自己去创作，所以我更加希望自己成为一个搞艺术的人，而不是一个完全是一个那种明星嘛。成为一个好的演员就必须要去敢于尝试不一样的角色，如果说我一直去演一些跟我自己很像的，或者说是一些类型很相似的片子的话，我自己也会没有灵感，对于观众的诚意也会不够，希望自己就是能够沉淀下来。头发这些造型也好怎么也好，其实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只是我为了向我这个目标去迈进做的努力而已。